Thank you for waiting, ladies and gentlemen. We've invited first class. Now we're inviting executive platinum, emerald, sapphire, and ruby. If those words are written on your boarding card. 15天前，雷尔乔斯买了一张从香港到伊斯坦布尔的机票。现在15天过后，雷尔乔斯现在正在香港国际机场，所以今天雷尔乔斯将带大家去观望一下日均感染2万家的国家到底现在是什么样子。出发吧！出发。谢谢。然后现在我们已经在飞机上了，我能明显感觉到，就是安全防护已经跟在国内的飞机完全不一样了，所以说其实还透露出一丝紧张的气氛。接下来我们将飞行9个小时，然后到多哈去转机，再到伊斯坦布尔，整个过程将持续13个小时左右。对 ，Let's go。当地时间晚上11点40多分，天哪，灯火辉煌，9个小时一晃而过哎。我没有想到这多哈机场真的是异常的热闹啊！你看，我的天哪，比香港机场热闹多了。这个感觉好像世界恢复正常的感觉。免税的，要不要来一个？可以安排。接下来我们继续去伊斯坦布尔。买些飞车。我觉得这里的防护比我们就是做的要粗略的多，因为我觉得他们好像不太在意。我前面的哥们儿都感冒了嘛，然后一直在咳嗽，然后一直在流鼻涕，我还有点慌嘞。第2层航班几乎全是卡塔尔人和土耳其人，他们的防护几乎停留在象征性的戴口罩阶段，这让我内心很疑惑，到底是他们不怕死，还是另有原因？在我们到达土耳其以后，连续发生的意外逐步揭开了事情的真相。走吧，111，来，哦，在这买票，走吧。下了飞机，第一个难题出现在我们面前，因为买票的界面全是土耳其语，我们根本不知道如何买票坐机场大巴。这个时候，一堆土耳其人围了上来，为我们出谋划策，全然不顾人与人之间应该保持的距离。当面对此等热情的时候，我们很难不选择去拥抱他们。Where are you from? I'm from Turkey. Okay. Teşekkürler. Rica ederim. You're very welcome. 坐上大巴，我们一致认为这种热情是一种偶然。接下来地铁的经历又狠狠地抽了我们一耳光，这次甚至比上一次更夸张。下了车倒腾2下，然后我们就去坐地铁了。今天真的是什么交通工具都坐完了，40公里呢，离宾馆。对，真的耶，轮船、飞机，公交、地铁。对。哦，这里面是对，他每个都在帮我问。在地铁站，我们似乎又遇到了一些关于买票的问题，于是更神奇的一幕发生了。我们求助了一个当地人，他无法帮助我们解决问题，但他开始向路人求助。一次，又一次，又一次，直到问题彻底解决，他竟然比我们还高兴。他们似乎所有的社交恐惧症在土耳其都是不存在的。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Thank you. Bye. 我们的宾馆在这里。真的哪里都有披肩，我跟你说。然后推。对，我推就是。推门。哎。推用力啊，用力。没有，刚刚没开。哦天，有窗子，我的天哪！哇塞，漂亮！太爽了！哇，这个100多块钱好爽哦！哇哦！虽然飞行了13个小时，但我们还有一些精力。放下背包，我们准备继续去探索这座美丽的城市。我们要去寻找更多的蛛丝马迹，解答我们心中的疑问。现在我们就去人最多的海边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我们现在来到了伊斯坦布尔的海滩，然后我看到大部分在伊斯坦布尔海滩的人们都不戴口罩了。我觉得大部分家已经在海边已经彻底放弃治疗了。不，太舒服了，这环境我真的让我想象不到，现在是病毒肆虐全球的时候。对，而且就大家看那个人口的密度，我操，是大看到了吗？
简直就是不可思议。在海边散步，我们发现了一个神奇的现象：在中国逐渐消逝的 ATM 机，在伊斯坦布尔却非常兴盛。这充分说明了土耳其依旧是一个现今的社会，这无疑增加了接触的风险。我们同时注意到，无论是宾馆还是公共场所，都有很多关于病毒的警告标识和提示。这也说明，在病毒来临之初，他们也试图认真对待过。但从我们的经历可以看到，热情似乎是他们生活中的必需品，社恐好像没有在土耳其生根的资本。同时，现今社会也迫使人们去社交。那么日军感染如此巨大也不足为奇了。我们在嘲笑他们不抄作业的时候，可能本质上他们的社会属性就已经注定了结局。但不管我们还是他们，每一种选择都会付出相应的代价。衡量代价的标准，只有你觉得值与不值而已。我们是磊和乔什，我们计划用8年时间旅行100个国家，土耳其是我们旅行的第一个国家，然后本期视频也是我们的第一个视频。接下来有更多更精彩、更有意思的冒险内容等着跟你一起去分享。如果喜欢我们视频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投币，然后关注我们。下期见，拜拜。